在三 C， 大家都以三 C 产品的线上游戏为主，比较没有出现传统益智游戏童玩，所以发起全校一起来玩童玩的活动。就是帮现在的小朋友认识以前的童玩。打陀螺好玩吗？好玩。因为童玩需要一些技术跟技巧才能玩火箭。这个陀螺很有挑战性，而且那个另外一个陀螺它立起来感觉很有趣。觉得日月球那关最好玩。为什么？因为很有难度啊，因为要把甩球，然后把球立到那个木头上面。我觉得可以让那些学弟妹还有同学玩我们自己做的童玩，我觉得很有成就感。我觉得说这个活动让我比较了解以前的人为什么会玩这个童玩，然后这个童玩是怎么玩的。以前的童玩都是比较靠智慧，还有需要各方面的灵活。活动很有意义，可以让很多人喜欢上童玩，不再去看三 C 伤害眼睛，可以感受到玩童玩的乐趣，学会怎么就是缝东西。就是我觉得以后不要再一直玩三 C 产品，多玩一些古老的童玩，这样可以蛮好玩的。